牙膏界的爱马仕。是什么？苏兰，好恶心。先帮你用同一个袋子装。眼干484，那个刘宇，吓死人的小啥？刘若珍，林子云，太假了。小宁，西贡 ，Hello， 你看他的尾巴，你看他的尾巴。不好意思，这是卤味，我很香。搓一个给他，快点。啊，好啊！来7号冰的哦，哇，冰的阿布拉，这是酒酿， 7号热的。这好假耶！根本就没咬。